在这里叫我楼书婉。这次去了临安，会多陪你的。大武真要动兵了，别人怎么看我不管，你不看见我就是。风起于清平之末，浪潮于微澜之间。10几个良人行刺秦嗣源之事，是我做的。宁李恒，我杀你全家！那就来啊！一个俘虏，居然成了匪寇的座上宾。血手人屠，他好厉害啊！哼，我要抓他当军师。